对，我记得我以前看过一个电影叫《超越巅峰》啊，就是那个希拉蕊·史旺跟那个克林克伊林斯斯维维特特。演的。那后来希拉蕊·史旺因为他打拳击打到这个很厉害，后来也这个后来他那个运动伤害，他就没有办法动，什么都没有办法动。但是呢，他想自杀，他不要接受那个治疗。那我就完全已经没有方法可以自杀了。后来他用咬舌头这样子。啊，我后嘎仔一样，我咬舌头。我是说，人吼会不会？其实他根本不想被救，可是他又很痛苦，被你们这样整又很痛苦。可是他意识是很清楚的，哈，钱阿克医师。有了，这个我都遇到过了。哎，这个我们在啊，你也不是一定的，咱有不是、啊、知他，觉。因为他醒过来嘛，我们有个病人，他也是会，他是会动那边高压的。本来说预计要做肺脏移植，但是一直他器官捐赠很少啊。他也事先签的时候，如果被插管以后哈，就算了，不要弄。结果他后来有一天他就不行了，OK，就不行嘛哈，插管。问题是我没有给他插管，因为他哥哥的儿子跳出来说，哎，你们不跟他急救，不跟他插管，我要告你们。那所以后来我后来就很奇怪，我们自己医生在讨论说，啊，他明明都签那个拒绝急救同意书，都说我不要急救，啊，怎么我们会听他的侄子的话？那所以回答你的问题，这个叫双重弱势，就说我们为什么要听活人的话，不听这病人的话？要听他家属的话，不听，因为他如果死了，他不会告我，这个活人会来找麻烦。所以一旦你要是弱势以后，会更弱势，因为讲话都没人要听。所以他是这样的，所以有时候为什么说现在生前遗嘱的东西以后，强迫后悔是，因为有一天你自己不能做决定，你就变弱势了。那时候你想表达意见都没人听你的，所以这得双重弱势。那这类啊昏迷啊，或者是中风的病人，他也许有知觉，你怎么去判断他有知觉？他是用眨眼睛，还是皱眉，还是怎样？那其实是这样的这个叫。其实我们叫做死后的世界，你真的说那些人到底意识怎样，我们不晓得。不过这样的事实上是这样的你脊椎反射，这些反射的动作还是在嘛，还是会痛啊。你那个青蛙就算把头剪掉，你给它垫自己脚还是会揪嘛，所以至少那个痛，神经吧？对啊，但是痛的感觉还是在嘛。哦，你说昏迷啊，是至少对啊，你给他昏迷，管哪所以我看那个黄医师的书上写啊，说脑死的病人判定脑死要捐赠器官的时候，还是要打麻药啊？看到器官的时候。还是要打麻那药至少不少不少，不然你那个痛的反射还是在，刀割下去，它还是会痛啊。那的意思，人啊被照的时阵，真正有人会来抓呗？你家里知影无？哎，我看过很多病人，然后他们跟我讲说，他有的病人就跟我讲说，我做被来抓一样，他就很安心。那事实上，我们家的病房也有很多，即将去死去的死者哟。就是那个病人跟你讲，而且他快往生了。那我们其实他干嘛要公完的几照？天之后，对，那其实我们家病人有些小姐是看得到的。怎么说？她就会跟我讲说，他们就会看到有些，譬如说我们在急救病人，然后那个病人的灵魂就已经跑出来，站在我们这一群人中间，好几个小姐都看到。对，那这是在我们就家病一样被照的呢。对，在急救的过程里面，他其实他灵魂已经跑出来了。那事实上，我护士来这里有救好几个，那个死掉了。其实这种事情很常见你的病人讲有佛祖来抓嘛，对不？就安详往生。对，有迄个讲，骨魔头鬼。买边的无？我是听说他，因为病人会跟我讲说有那个，病人会跟我讲说有一些已经过去的人，死掉的人，比方说他的祖先是吧？对，他叫周深。对，他说有一些病人就跟我讲说，他看到很多很多很奇奇怪的人，他很害怕。对，那讲这句话不是说他一定会死啊，不是那样，就是说他会看到一些东西。那像我自怪己，哦，人要走的时候会看到那些。像我的父亲，他就很明白的跟我说，佛祖几天之后要来接他了，他要往生了。那他准是这样，吗？有啊，很准啊。我爸是好好的人，跟我讲说，阿丹啊，我过几天佛祖要来搓啊。最后做嘛做首饰，就是这样啊。那我，你会觉得其实很多事情，其实病人心里都知道。当他心很沉静下来的时候，对。那我以前加护病有个护士，他很厉害，他都看得到，所以我每次都问他，那个病人你有没有看到什么东西？如果他有看到什么东西，我就知道这病人快死了。就不要医疗了。不是啊，不是那意思，因为我们其实大部分可以判断，因为一个病人他什么血氧浓度啦，对，那个几乎都可以看。有些病人根本你插了管子下去，你观察个一两天就知道说，这个病人到底有没有救？啊，真正有回光返照就看物件，是有，可是不多。但是那种，其实也是
机会不多啦。那索菲亚，这个啥佛祖甲牛头马面人被照进前会看到无同款的物件，那是安怎？不一定，根据自己的信仰不一样的话，像有时候我去陪的时候，基督教还会讲说他看到天使啊、耶稣啊，对。然后那个不同宗教的，他会讲说也有看到骨头 baby， 对、哦。还有看到，譬如说他过世的爸妈、姐姐，嗯。还有看到那种龙的，看龙，龙的也有，三太子也有，各式各样的这样子。然后通常我们就会在旁边。信什么搞会看到天使，信什么搞会看到佛祖，对啊，信什么搞会看到骨头马面。没有没有没有，这一些是民间比较民间信仰的，是看个人不太一样，他有些会这样、啊、会这样讲、啊。那通常我们就是安抚他们，就是说，哎、欸，你要你安心啊，你放心这样子、嗯，然后你就是想办法让自己舒服一点啊，不要那么慌张啊，你有在念什么的？嗯，你喜欢念什么经你就念，然后让那个病患可以稳定比较安宁的走，因为根据我的经验，其实灵魂要脱出肉体的时候其实他们也是蛮痛的。好、哦、我的经验啊，就是你看那个灵魂，这个其实蛮挣扎，我看到的那一幕、啊、他的肉体很痛吗？不是，对，他脱出来的时候他会感觉痛。嗯，对，所以我就常讲说，人要走了你在旁边助念那个都算了，你不要去咬哦、就不要被咬啊、叫啊，什么的，妈妈你醒一醒啊，谁啊，你醒一醒，这样子，然后再呼叫老，他会更痛，是不是？你的意思是？对，那就先让他，人家在搬家，你就让他先慢慢搬，这样子，不要碰他。然后我自己的感觉，我一直你存折放哪里？我现在身上有一个官司，哎，就是那个人要走了，他有遗言，财产要怎么分配？哎，就帮他作证。都已经有照相喽、哦，照相，然后录音说这确定是你的，没办法，家属现在还是要告啊。对啊，可是你是证人啊，啊怎么会告你？我就去看他啊，他就说帮他作证啊啊，你跟他讲说不要，你找别人嘛。哦，我说好，我帮你作证。那、哦啊、现在身上一件。那、啊、你为什么不帮他做个法？就是家属啊，现在是人他。我让他安心，我帮他说好，你这个遗嘱我帮你证。我们不是只有一个证人，是两个。那我说帮你盖章，然后照相什么。我说你安心的走，哦，放心。所以他走的时候，医生给他打了吗啡，其实是他是在睡梦中很舒服的走了。嗯。然后是事隔数月之后，律师来找我来，啊、是什么？他的遗嘱里面对财产的分配，对他们就有意见。其实已经写得非常清楚了，车子给谁，财钱给谁，那个其实都写的。我看来、啊，我一定是很清楚，我才愿意签嘛。对。公平拍摄哈，嗯，来，我们先休息，进广告。这个其实是要推广了，嗯，那否则的话，其实，在台湾这样的一个传统的一个思维里面，即使有这个想法的人，他搞不好也要面临其他家属的责难，而且是一辈子不原谅你这件事情，所以不甘当的，不甘当，对不对？哈、嗯，那如果我们签的这叫做DNR 之后，嗯，我们就一定可以保障我们不做任何的所谓的急救心肺复苏吗？我们自己签了、啊，照理说哈、啊，我以前几天我给他可以安宁基金会吗？安宁照护基金会，然后会植入我的健保卡 IC 卡里面，这样。啊啦，阮翁家在边底底差，啊你要听啥诶？我是袂甲你告啊，因会甲你告。刚柯P这样讲。是啊，是的确，我们有碰过啊，就是病人有签，嗯，然后就是儿子也是从国外回来就不认，是从国外回来，因为都是讲啊，那个爷为对面那边回来了。啊，这个就是其他的兄弟姐妹就跟他讲说，这是爸爸签的，听到啪，不要掉，嗯，哇，那个也是一个困境啊。对，哎，哇，你也掉都不准疼，无啊，迄个较因老起来，迄是公文书呢。医生嘛是唔惊死人，惊活人啊。对。哎呀，好，那我们这个请教这个黄医师的工，什么有说 DNR 啊？我们现在哈，也许英文就是不要做急救 ，Do not resuscitate。啊，我们现在台湾的那个就是卫生署公告的哈，就是如果我自己签的叫做选择安宁疗护意愿书，嗯，
嗯，就是说我在像我就有签嘛。那意思你去澳洲参观安养院是真的吗？只有一个卧床的老人吗？我去看那是临时跑去的，因为我是去参加一个那个亚太的安宁会议，是全世界的。那我刚好有那个机会，可以一个慈济的师姐带我们一群人去看。那个安养院让我很感动，是他们的老人真的是被好好的照顾，不管是空间呐，吼，他的这个床啊可以布置。有钱的人就住单人啊，没有钱的就是政府出。那礼拜六礼拜天哦，家人要把老人家带回去。那如果家里的人不能把老人家带回去，就要来安养院陪。嗯，这是很人性化的哈，对老人家来讲也是很好。那那个志工就跟我讲，他说我们这边的老人家来这边都没有住几年，有的可能就是走着来的，身体比较虚弱。可是如果有一天肺炎很严重，抗生素打，如果不行，老人家就走了，他们不会去给他插管去急救，因为这些老人家他平常的一大堆慢性病，嗯，等于是器官都在退化。你只要带完了安养院，有一些安养院几乎全部都是卧床的。对，看得我很难过，因为安养院好的哈是都没有臭味，如果不好的哈，那个老人家都褥疮、疥疮，甚至还有鼻孔、耳朵流那个长那个蛆出来的。就是火蝇跑到那边下蛋这样子，很凄惨呐。都是我们健保费啊，都是我们健保费出。没有那个安养费是加一下自费。五个人哈，一个月出两万块，那个那种就很糟糕。所以有时候觉得我们的医疗做过头了，不是全民之福了。哦，伊不是内底长蛆，伊是那个火蝇去生人啦。哎，火蝇啊，像章鱼内底安尼，下蛋就无下。无咱通好飞。独自旅行真的可以吃美食、看美景，还可以谈异国恋情，那是电影情节，千万别入戏太深，小心哦！一个人的旅行，危险就在身边。今天晚上11点，请收看新闻哇哇哇！